么走？谢谢宝宝的鲜花。走，不一定是我。你怎么都不讲话呀？为什么不说话？是吗，宝宝？我们的关系已经到了就是我们相对无言的程度了吗？啊，我就不说话，你就打个话，宝宝。没有，白老师今天150哦。是的，是的，那个宝宝不知道。小狐狸，终于有人不说我是小狗了，不是新皮肤，这个皮肤半永久了都算。半永久皮肤。没有，宝宝，我没吃汉堡。是吗？我有小肚子了，你们到时候又不喜欢我。哎呦，这里被什么东西咬了一口，边敷一下。白老师下班了。是的，宝宝，我比较紧张，比较紧张。别送礼物啊！不要送礼物。别送啊！穿越千年的眼泪，你看不见。哦，我今天是招虫子吗？有好多虫子咬我，这里又被咬了一口。不知道你们以为我是草莓呢，到时候又要说我了。这里也被咬了一口，嘴上也被咬了一口。这个天总不能是蚊子吧？点歌应该不可以，因为键盘不在，键盘离得有点远。宝宝，你想听什么歌呢？富士山下这首歌我没听过。
下是什么鬼？啊，陈奕迅的《富士山下》哦，我真没听过，宝宝。可能我听过，但是我不知道歌的名字。如果是陈奕迅的歌，可能听过，但不知道名字。我一会儿给你放吧，《富士山下》是吧？回答什么？你刚刚问什么了呢，宝宝？我们1000赞赞转个圈圈啊！是我一会儿给你放，我也想听那个富士山下是什么歌。好，我们1000赞赞喽，我们转圈圈来喽。因为不给露肚脐，宝宝，不让我露肚脐的。没办法，就只能不给你们看。羡慕嫉妒恨难怎么？我2000赞赞转圈圈啊！是的，宝宝。我们3000赞赞转圈圈哦。运动手表，运动手表。啊，2000吗？我说了吗？我忘了。我们转圈圈来喽。4000赞赞转圈吧，4000赞赞再转圈吧。好，我们转圈圈来喽。它是一只绒毛玩偶，它是绿色的样子，是北极熊，应该是怕热的，但是它是那年春那男孩带着女孩在热闹的垦丁街用飞镖射到的，他们合照了几张在星巴克，身上穿着鲜衣。1万赞赞，我们跳个舞啊！1万赞赞跳舞。肚子这里红是不是？被虫子咬了一口，被虫子叮了一口。坏害虫子。坏虫子啊！是吗？虫子有什么好羡慕的？我只会拍死它。看到虫子，我只会这样啪打死它。1万赞赞，我们跳个舞啊！8000赞赞转个圈圈吧！哎呦，点这么快！我感觉我刚开播我就要跳舞了。不会啊，我们跳舞喽！
累了，小熊打了呵欠，沉睡在那小空间，那是个冬天。小熊的视野我看一下跳哪个舞吧。不如就活好现在，反正我会拼命。I'm too busy working, working, working. I'm too busy dancing, dancing, dancing. I'm too busy dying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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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feeling mad. I'm too busy dreaming, dreaming, dreaming. I'm too busy thinking, thinking, thinking. I'm too busy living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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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feeling sad. 你个假粉，我是33，我是33老师。你假粉吧你？你故意的吗？我会生气哦。哎，我鼠标怎么有点卡了？谢谢宝宝的为你闪耀，爱你哦，宝宝。谢谢宝宝的小星星啊！我们15000赞赞转圈圈吧，好不好？叫我干嘛，宝宝？因为不让露肚脐，宝宝，因为不让露肚脐。奶凶奶凶的，你喜欢凶的还是喜欢奶的，宝宝？你说清楚啊！假粉丝吧你？白老师下班了，白老师几点钟上班你都不知道吗？还问？是的，是的，马甲线。隐藏的这么好，还是被你看出来了。我每天都健身，就不吃蛋白粉。我每天都健身，就是不吃蛋白粉。别乱叫啊！天啊，这个虫子它到底是什么时候咬上的？人家要掐十字大法。你们被虫子咬了，会不会就掐一个十字？感觉好像就没那么痒。我想泪流，原来还没有。是吗？那你让孩子再哭一会儿吧。那我也没办法，妈妈在工作呢。谢谢宝宝的闪耀哦，爱你哦，宝宝。越下越红，那我没办法，那我没办法。为什么？反思一下你自己吧，宝宝。你能不知道是为什么吗？谢谢宝宝的默契。老是刷到，因为你没有点关注，你点关注就行了。好，我们转圈圈来喽。好，我们2万正在转圈圈，3万正在跳舞啊，宝宝们。是吗？我前几天刷到一个说有一个蚊子咬了他的这个黑眼圈，然后黑眼圈就没有了。
因为把浴血吸掉了。我有黑眼圈吗，宝宝们？帮我看一下。是的，宝宝，心脏不太好，别吓我就行了啊。是吗？不是烟熏妆啊？怎么就整上烟熏妆了呢？不是烟熏妆，你仔细看，画的小狗妆，小狗眼妆。什么呀？你们别乱讲话，不要乱讲话。是我瞪你吧？什么时候灯火啊？谢谢宝宝的墨镜哦，爱你哦，宝宝。我瞪你啊，不是你瞪我啊！不要，就是倒反天罡了。他说的灯是那种灯，这种灯。他说我是麦当劳。不是，不要送礼物，不要送礼物，不要送礼物啊！别听他乱讲。如果真的喜欢我，就10块钱以下的小礼物刷一刷就行了啊！别送我大礼物。谢谢宝宝的小心心。如果你们开玩笑，就加个小狗头，小狗头保命。转个圈圈，好的。又不说，农是什么啊？农是什么东西啊？什么啊？要看你喜欢吧，你喜欢你就弄一个，但是要看你对你的工作有没有影响了，宝宝。因为我身边有朋友就是因为要工作，然后就没办法。2万赞赞看好不好，宝宝？2万赞赞，哪里不对呀，宝宝？那是什么？真的吗？那要听妈妈的话。亮亮的要亲一口吗？什么呀？我有休息，我明天休息，明天休息，明天中秋节去看个月亮。这个。这个天好像不是很好，好像看不到月亮啊。好像我中秋节一直都没有怎么看过月亮。好，我们2万赞赞转圈圈哦，3万赞赞给大家跳舞。3万赞赞跳舞，爱就像一种秘密，要
谢谢大大的马蹄送的小星星哦，爱你哦，宝宝。好，我们转圈圈来了。23000转圈圈啊！23000转圈圈。哎，福袋为什么发不了？为什么发不了福袋嘞？没钱了。啊，今日福袋上线，宝宝们不是我不给你们发福袋，是我发不了了。好，我们转圈圈来喽。谢谢宝宝的关注。对，胎记那是我的胎记，我没有165，我只有160，我比较矮。现实生活中我就是很小只一个，就小一个。我说话没声音吗？现在是3个宝宝，3个，那是你的爸爸。乱说话，不准这样说。谢谢宝宝的棒棒糖，你觉得可爱就行咯。金牙骨这个吗？这个被虫子咬了，不是草莓啊，被虫子咬了，坏虫子咬的。不是。好，我们3万赞跳舞喽！谢谢宝宝的墨镜，爱你哦，宝宝。好，我们3万赞跳舞喽！错和应该，你们要听完，你们要看晚安大小姐还是库卡伊？晚安大小姐扣1，库卡伊扣2。宝宝们要看哪个？晚安大小姐扣1，库卡伊扣2。1212是什么？那我随便放咯。